都朝这流出来了，都哦，拉拉拉我楼店在后头呢。电钻一响，黄金万两。大家好，我是安助工小米。今天温度还好，你看今天最低气温是-21°，昨天晚上最低温度是27°。由于天气太冷，燃气热水器被冻烂的特别多，看这个水都从外边流出来了。还好被物业发现，及时告知，没有造成太大的经济损失。最近的天气比较冷，再加上暖气也不给力，房子里面只有16-17°的，这也特别多。燃气热水器还加了防冻封猛，依然把热水器冻坏了。看这个盖子也正常，为什么会冻烂呢？热水器客户已经拆下来了，就是这个地方，这是热水器水管最薄弱的一个地方。机器我们要搬走，一会儿去给它焊住。基本上能被冻烂的燃气热水器，那都是前几年的老款，现在都带防冻了。我们到这边也拿上工具，也去拆另外一台。这家里要是没人，那不就水漫金山了吗？都朝这流出来了，都。哦，拉拉拉！拆之前要把天然气先关掉，把热水器下面的两个脚阀也关掉，然后我们打开机盖先看一下。不掉嘞，不行了。打开才发现这水箱其实没有焊的价值了。看日期，这个机器使用也8年了，这个水箱腐蚀很严重，基本上接近报废状态。情况也已经跟老人家的孩子沟通过了，这个机器先拆回去，如果继续使用的话也得换水箱。已经使用8年的机器了，如果经济条件好的，还是建议直接换新机器。天气得有多冷，这小狗在这儿发抖。我这儿搬过来2台，然后他这边还有3个，咱就一起都焊了。5台热水器，有3台可以焊，有2台都是水箱腐蚀严重的，估计换水箱了。听老铁的，2个瓶子放远一点，放5米是有点达不到。铜管折弯之后最薄弱的就是这个地方，所以这个地方最容易被冻裂。为了省钱就用液化气焊。火候掌握好，焊这一个孔大概也就几秒钟的事儿。接下来我们焊2个，看这个是什么情况。去年应该是焊过吧，这上面还有2个焊完的补丁，从焊完的侧面又冻裂了。可简单。我不知道，越来就越来。嗯，接下来我们看3个，这台机器也是一个小孔，但是之前也是焊过的，看这个地方都焊过。焊过的地方呢都加厚了，所以第二次冻裂肯定是在焊口的周围再次开裂。总不能让它年年都冻坏吧，这一定要做一些保暖措施。如果天气特别冷的话，可以把烟管给它拔开了。或者在管道上加个防冻模块。好了，3个都焊完了，一会儿我们都给它试个水。试水的目的呢，一是检验我们焊的地方有没有没焊好的，或者有撒眼的。再一个就是检查看有没有其他地方也冻裂了，我们看不到的地方。没有漏水，说明这个地方焊好了。十几年前玩过氧焊，所以焊这个东西也不陌生，但是也不经常焊，还是有一些生疏，所以学到的永远都是自己的，谁都拿不走。走，现在就去给它安装。加了防风帽依然能冻坏，我得考虑它是不是防风帽吹起来就盖不回去了，
然后弄了点三秒胶给它粘了一个螺母，增加这个盖子上面的重量。这个机器装了有3年了，这是第一年冻裂，可能因为前两天的天气最低气温-27°，就那天冻坏的。很多机器在漏过水之后重新装回去会跳闸，大部分都是电路板或者就是线的插头，还有就是漏电保护器，它里面进水了，那个要打开给它吹干了。好了，这个机器就正常了，因为它长时间不住，还是建议它把水关了，把压力卸了。视频就拍到这里，老铁们，拜拜。